据知情者爆料，一直男女神苏子林继《丰乳肥臀》作品大红大紫后，再次重磅出击，更是来到莫言老家山东高密高粱地里大尺度拍摄静态电影《红高粱》。红唇低眉巨乳翘臀，苏子林再现我奶奶的原生态的野性美，在采访时更是自曝在《红高粱》中的激情戏比周迅更有激情，我的优势就在身材和自己原生态美，我比周迅更适合饰演一个农村多情少妇。拍摄期间，苏子林变装来到莫言小时候的故居前留影，表达对莫言老师的爱慕敬重之意。歌手出道的苏子林早在出道之初就以一曲和神曲教父老猫合作的《红指甲》红遍大江南北，而随后接拍的静态电影写真《疯狂原始人》《丰乳肥臀》等大尺度经典写真更是让其一跃成为宅男心中的第一 H 男女神，而其各类傲人身姿的写真更是被网友疯狂转载。此次 H 男女神苏子林继《丰乳肥臀》后再次挑战原生态写真电影《红高粱》，从首期曝光的剧照来看，苏子林大红丝绸裹身几乎全裸出镜，时而横卧高粱地 H 奶毕露，时而衣襟缭绕圆臀欲出，火红的背景衬托着苏子林白嫩的皮肤更加丝滑柔美，浑圆巨乳令人想入非非，而招人的 H 奶美胸更是若隐若现，跟大家玩着油抱琵琶半遮面的游戏。照片中苏子林面若桃花，红唇微气，媚眼如丝，乖巧中透着性感与妩媚，充满了激情与魅惑，透着禁欲之美，果然我奶奶举手投足间就惊艳了众人。在拍摄当天，苏子林被记者将自己与电视剧版我奶奶周迅做对比，苏子林当即坦言没有可比性，自己所拍摄的红高粱将更加具有激情与性感，也会给观众带来更大的惊喜。看来女神果然有魄力，对自己的作品更是信心十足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